大家好，我是团子姐。今天呢，准备带孩子去日本的大山里去玩啊。听说那里有瀑布，还有就是小朋友可以钓鱼，还可以吃面条。具体的我也不知道，我也特别期待。我也是第一次去哈。昨天是听个日本妈妈说的，说那边哈，尤其是现在夏天，带着小朋友过去玩的特别开心。我呢准备和我老公啊大川呢，也带着孩子去看一看。然后外面现在天特别热，咱出门的时候一定要做好防晒，抹一下这个珍珠素颜霜。我现在再画个眉毛，我们就准备出发啦，就把这，哎呀妈，这帽子戴的，哎呀，跟那二鬼子似的，这能不能好好戴着？我们开车开了将近3个小时，终于到这儿了。现在换换衣服下去。山上有虫子，来给你喷点儿。哎呀，那是大疯子。立好，你转过去，给你头上喷点。哇，这山上的环境真好，啊，凉爽。哇，真好，真清凉啊。哦，这人好多呀。妈，这个水真好啊。哎呀，好好这儿。哎呀，我也是第一次来这个地方，这个山是真好啊，啥都有。还有人在那钓鱼，好像花钱能钓，一会儿我们去看一下。大辉说他想钓鱼，这个水好凉好凉啊，立马你这个体温的温感能降个4、5度那种感觉，太好了，哈哈哈。哇，南泥鬼，妈妈看看这什么？哇，好漂亮啊！哇，这个石头都是白色的。哦，那是铜钵吗？哎呀，那个蜻蜓好漂亮。哎，它这个蜻蜓是这样的，和那个田地里的蜻蜓不一样，是不是？世界钓鱼竿的地方，然后3000块钱，一个人借一个竿。拿好了。大辉他从懂事的时候啊，从去年开始，一直就想钓鱼，一直都没有时间带他。今天就圆他钓鱼梦。咱不是在海边钓，是钓河里的小鱼儿，不知道能不能钓着哈。但是咱刚才不是花了3000块钱嘛，3000块钱我可以钓3条。你如果再钓1条的话，就是加800块钱，一条鱼就800块钱。所以说你如果钓3条的话，150就够了。如果你要超的话再加钱。你看好多呀！哇，这河里好多鱼啊！大家都在这钓。啊，买的这还带的鱼食儿，比小虾是不是？你让爸爸教你。我发现了，我家儿子啊是对他感兴趣的事哈，可认真的学了；不感兴趣的事啊，他就不学。钓了将近1个多小时，1条也没钓上来。我来试试。凉不凉？水凉不凉？凉啊！小样。好不好玩？开不开心？哇！玩完水又来钓鱼了。我们在这里钓了大概2个多小时，终于钓上了1条鱼，这还是我老公钓的呢。这鱼太难钓了，河里老多鱼，它就是不上钩。刚才那大辉玩水，衣服都湿了，刚就给他换完衣服，小屁股都露出来了。弄好啦，喜欢看河水，水花花。我们钓了1下午，钓了将近4个小时。我的天哪，不行，钓鱼也是个技术活，钓不上来，就钓了1条，实在钓不着，我们就放弃了，不钓了。天也要黑了，我们上去吃点东西，肚子也饿了。就是钓这1条鱼吧，上去让他们帮我们加工一下，烤一下。这是山泉水啊，这流的水是山泉水。我们第一次吃在山里吃这种面条，日本叫哪嘎西索面。就夏天看，那就好多人就在这边吃。这是那个吃面条的酱汁儿，蘸着这个酱汁儿，
辣根儿和小葱叶。你要不要小葱叶呀？有。没事，你先弄，妈妈给你照相。好，谢谢。哎呀，妈妈好喜欢呀，好。他就叫我拿筷子，怕我吃不上。哦，这样用筷子接着，就这样吃。哇哦！哇，就这样，然后蘸着这个汁儿，冰冰凉凉，真好吃。味道如何？好吃。爸爸在那吃烤鱼，我们钓那烤鱼，在那吃烤鱼。我尝尝烤鱼，刚才大辉说他不吃，看钓的这烤鱼，幸好了。好香啊！你尝尝，尝一口。你不吃啊？尝一口。他不吃。好香。这鱼就是什么都没加，就加了一点盐，好了，好香啊！是不是钓鱼钓的最开心？吃这个面条最开心了。好，下次还带你来吃好不好？小伙走到这儿要在这儿看看景，说这个景漂亮。哎呀，景色好看吗？好看的。这个景，山景。这上面也是个吃饭的地方，上面是一个像那种日本料理似的那种，就是比较高档一些。下面就是我们刚才在这边吃的，就是那个用水拿干洗索们，就面条。哇，这是什么小花？特别好看。哇，好漂亮。这个小景真好。这还有枫叶，这个到秋天的时候估计老漂亮了。在这里，刚才辉自己上厕所了。你看这石头上长的是什么青苔？这是啊，挺好看的。这青苔这个绿色的，看着挺治愈的啊。你看这棵大树，我的妈，这高树还不得几十年吗？要不要上百年？姐妹们，回来的路上，我又和我老公我们抢半价了，正好赶上超市晚上打半价的时候，那人老多了，看看，哎妈，我就挤不进去，我让我老公过去挑，我已经挑了几个，我老公抢。그래 한가 그잖아요. 엉뚱. 拿错了，看错了。这个大鸡腿半价，太便宜了，半价东西太多了，全都是半价。肉也都打半折了，然后拿2个这个肉吧。看我们抢了一筐的半价，肉吃的全是半价。今天太合适了，哎呀。捡了一堆半价，平常日子上班啥的，有时候就是没时间过来捡。今天呢正好碰上了，太开心了。今天晚上呢，我们的晚饭就是半价的好吃的